国粹精髓为您悉心传授，修身养性，指引健康人生。大家好，欢迎来到由功夫者品牌服饰和新加坡巨婴国际馆所为你们独家冠名播出的自位术课程班。我是你们今天的主讲黄思亮教练。今天呢，我们所要讲的呢，就是如果今天你看到一个人在被打得很严重的时候，然后你报警了之后，你应该下一段你应该怎么做？我会示范给你们看，如何把那个攻击者把他勒走。在看完我们的视频之后呢，如果想要看更多视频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网站去。如果想要联系我们，可以直接加入我们的 QQ 群。如果想要了解更多讯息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微信公众平台或者是微博。如果你在新加坡想与我们联络，可以直接联系我们。好，我们现在开始吧。打电话报警，叫救命，快点停止！打电话报警，来人呐，救命啊！快点停止！今天非常荣幸请到我们的董教练来为我们做示范。好，董教练会把这个叫什么？受害者啊，这个受害者垂着，所以我会示范说，如果你看到一个人在被打的时候呢，那你应该如何去帮忙？观众们，第一个动作，先打电话报警喊救命，然后叫他停止，千万不能够在无声无息下跳过来冲过去抱这个人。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这个攻击者到时候转过来攻击你的话，警察也不会来，没有人会帮你。所以第一个，先打电话报警；第二个，叫人进来帮忙。真的不行的话，如果你觉得这个受害者很可能被他打得很惨的话，那你才直接介入。董教练在捶他的时候，我有几个动作要做。第一个，我先示范如何勒住董教练的脖子。好，我的手直接进入董教练的喉结，然后我会把董教练的额头给扶起来。在这个时候，我会摸着我自己的这只手，然后我的这只手会过去董教练的头后面，我会吸气，然后我会把董教练的头压下去。好，这个是一个非常紧的勒方法。好，现在我让董教练对着镜头示范一次。好的，我提起董教练的下的额头，手直接伸到里面进去，这只手抱着我的手的这一方，然后把我的这只手绕过去董教练的头后面。记得哈，你们在练习的时候，千万记得要快点放掉你的朋友，因为这个东西勒住的话，只要到10秒钟，那个人会因为血液不能够上头而昏倒。千万记得一定要快点放。在抱这个时候呢，最重要是吸气，把整个你的手肘结合在一起，然后你把你的朋友的头按下去，然后你整身是缩的，整身是缩进去的。1、2、3。所以这个是真的是有感觉的啊。好，我再给观众讲示一下刚才做的那个动作。好，这个动作最重要的呢，就是把那个对方的额头拉起来，然后你的手要整个绕过去这一方。好，我们请董教练转身这边。绕过了这一方之后呢，你的这只手要抱着你的手的这一节。抱着，你的手不能够在这边出现，否则那个人把你的手拉下去。董教练拉对，这样你这个就做不了，而且很可能你的这边会被绷住，有可能你的那个手肘会被绷断。这个时候，所以好，扶起额头，绕进去，所以你的手是从这边直接过的，抱着绕，两个手肘贴进去对这个手肘哈，两个手肘贴近。然后把那个董教练的头按下去，整身呢你就要吸气，吸气的时候你的身体是把它按下去的，而不是绷起来。所以你看我的慢动作，我是这样子按下去，整个按下去。所以1、2、3，我吸气，手肘联合，身体弯，而且把董教练的头按下去。1、2、3。好，董教练讲讲感受。OK。在大家在就是施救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时间，这个动作真的非常厉害，真的很厉害，需要就是时间要短一点。如果太长的话，你会从一个救人变成一个害人。对，
好，千万记得你在勒的时候呢，其实如果只要你的时间长过10秒，对方是会睡着的。如果他在睡着的时候，你又再不放，多过30秒你没有解开的话，他的血很难上去他的头脑的话，他的脑细胞会造成他脑细胞死亡。在这个时候呢，通常如果你40秒不放它，会导致它成为植物人哦。所以千万记得在练习的时候注意安全。好，在看我们的视频之后呢，如果想看更多视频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功夫者官方网站去。如果想要结交更多功夫者的朋友，或者跟我们联系的话，可以加我们的 QQ 群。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知识的话，可以加入我们的微信或者是微博。好，我们下期再见。